野钓大鲤鱼，结果却遇上上金的大板鸡频繁来老窝，是一种什么体验呢？都说大风大浪出大鱼，而此时阿克所在的无人区里正迎着凛冽的寒风，所以今天呢，阿克也想来试试，在这大风的天气里是否能有与平时不一样的惊喜。当然呢，在这里要想体验钓大鱼的手感，首选目标还是鲤鱼。这刚到地方，阿克下竿还不到2分钟呢，就路拔一条，而且看这力道，很有可能就是目标鱼了，还没有出来。出来了，已经黄鳍黄尾，这正是鲤鱼啊！而且这条看个体呢也不小了，成功拿下。这刚到地方就喜中一条目标，看来阿克今天又是暴富的一天了。再来看看这金黄的鱼身，还有这修长的体型，完全就是鲤鱼中的极品了。哎，这第二竿好像也在吃，这完全就是下去就来口，而且呢，这还是在没有打窝的情况下，这足以说明这里不仅仅是资源好、鱼群狂躁那么简单。这竿看哪里应该还是鲤鱼，还在挣扎。终于拿下了这条，看着小一点，3斤多的样子。但是这样的个体呢，在这常年低温的冷水环境中，也算是鲤鱼中的大货了，可以留下。开局就中2条，而且这次没有被大板鸡捞窝，看来还真的是风浪越大鱼越大。这又来吃，直接黑漂来了，提竿中鱼，看看是何巨物。没多大啊，这条小了，看这翻水的动作，搞不好就是鲫鱼了。线有点长，不能直接飞起来。哎，这边竿伤呢，好像还挂到后面的树上了。不过好在鱼也没跑，也正是一条捞窝的大板鸡。刚才阿克呢还在庆幸大鲤连竿，没想到这捞窝鱼说来就来。再看看这一竿会是什么鱼，还在吃，看这飘向，保不齐呢又是鲫鱼来了。哎，看着有劲儿啊，上来了已经，不是目标，又是一条鲫鱼。鲫鱼都能钓出鲤鱼狂拔的感觉，也只有这样上劲的大板鸡才有这样的力道了。在这里钓鱼呢，依照阿克以往的经验来判断，只要碰到了鲫鱼，其他的鱼种就很难再钓获了。因为这片水域下的鲫鱼基本都是成群结队，而且队伍之庞大，走到哪里都是主场。看，这又来一条。这条还是第4条捞窝鱼了。第5条，而且现在这势头看着完全没有停下来的意思。
好了，这大风大浪出大鱼，在阿克的验证下呢，也确实如此。虽然这次是被大阪鸡频繁的落窝，但也好在阿克的坚持下呢，最终拿下4条大鲤。那如果给你一个这样的资源，你是选择钓大阪鸡还是钓这里的鲤鱼呢？